我对他付出了百分百的真心，但是我觉得他体会不到我的用心，甚至对我还有所保留。我觉得我做得足够了，他比我条件差，我还能选择接受，可他却不知足，竟然还总挑我身上的毛病。我是奔着跟他结婚去的，可是他有各种借口跟我吵架，不跟我结婚，现在我特别烦。我和他有着太多的问题还没有沟通好，他就是只顾自己，从来不考虑我的感受，我怎么和他结婚？这个婚到底要不要结呢？掌声请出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杨先生30岁，来自河北个体；女嘉宾郝女士36岁，来自河北待业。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相亲认识的是吧？是。啊，从认识到现在多久了？我俩认识快1年了。着急要结婚？是。你觉得有问题是吧？对。行吧，那咱们说说有些什么问题好不好？那个原来我有一段婚姻，就是我有一个孩子嘛。男孩女孩？女孩。多大呀？今年7岁。姑娘都7岁了。对，我想给我女儿一个完整的家庭嘛，所以说我想更早的就是结婚。主持人是这样，就是之前我跟他认识的时候，他离过婚，有个孩子，这个说了，但是他没说清生活里这个孩子是由他来带的。等结婚以后，我还是跟他一块儿带，我觉得我不太接受。那这个孩子你是怎么打算的？如果你们结婚的话？嗯，我是建议给他前妻带。是这样是不是？嗯，我俩因为这孩子事儿就是经常吵啊。首先他跟我强调他没结过婚，他不会带孩子，他不会哄孩子。嗯，我想我俩已经处了1年了是吧，有一定的感情这个在里面，说你既然爱我的话是吧，你就应该包容一下我的孩子是吧，而他不太愿意接受这个孩子，我俩就因为这个就是经常吵架嘛。嗯，我问一句啊，你打算结婚是吧？对。那你们俩还要孩子吗？我不打算再要孩子了。这个也是我对他有意见的一个点啊。你说我单身，我没孩子，我觉得我跟他啥也不图，虽然说年龄大点，但是我觉得有点委屈，我再跟他没个孩子，那你说我是不是有就反正两个人的想法我们都能理解，作为一个单身父亲带着自己的闺女儿，当然希望自己有幸福的那一刻，对方也能容纳和接受自己的女儿，是吧？啊，是这样，理解啊，是这样。主持人，他总跟我讲，就是他跟孩子相处处得不来，他想叫我把孩子还给我的前妻，这是一个就是不可解决的一个问题。现在我的前妻就是说，他已经再婚了，还有这个当时我就是为了争取这孩子的抚养权，我就费了很大的周折，孩子。2岁的时候就开始和我生活，没错，这个我说我们理解嘛，理解您这个不容易嘛，但是这个他得理解呀。但是我总跟他说，我说小孩子嘛是吧，有很大的这个可塑性，你多陪陪他，多哄哄他是吧，多带他玩，谁对他好他就会对谁好是吧。我给他创造机会，我说你带孩子去游乐场玩玩吧，然后他带孩子去游乐场，他给孩子一个人扔在游乐场，他在游乐场外面去打手机，就是这样和孩子相处。我是觉得您没有权利要求别人去做这件事儿，他愿意这是最好，是您的福气，因为他跟那个孩子没有血缘关系，这里面你没法揪人家的这个对错。咱往下说，等于在孩子是一个你们俩之间很难跨越的一个鸿沟，对吧？对。而且除了这个孩子之外，即使结了婚之后还有问题，您是不想再要孩子了对吧？对对对。人家还打算有一个自己的孩子，还想有一个做母亲的这么一个权利呢，对吧？嗯。那这事儿你们俩就别还纠葛个啥呀，这是最核心的东西，就只能分开了呀。因为什么呢，我有过一段婚姻，我就是更加珍惜我俩之间的这段感情，就是说想努力嘛，争取在一起。但是你现实问题都解决不了啊，你是想让他让步还是你让步啊？我觉得都挺残忍的。所以说这事儿我俩弄不了，就是那啥。行，这叫问题一，对吧？你们俩的情感好吗？沟通的。我俩的情感，我觉得我对他是100%的付出。他原来在中介上班，他晚上主要陪客户看房子嘛，然后他下班很晚，我就开车去接他，然后早起我就做早饭。他生病的时候给我打电话，我就及时赶到他的身边。我觉得我对他就是毫无保留，100%的付出。我觉得他对我是有所保留的。比如，
比如那个有一次我带他就去看电影，回来的路上10点多，他的手机响了，微信。当时我这一看是一个男的，然后他瞬间就挂了，不一会儿又打过来了。我问他是怎么回事，他也没有解释清楚。晚上10点多，私人空间，一个男士给打过来，你不应该给我个解释？那只是我的一个网友，就是在他认识之前我们就认识了，这2年一直跟他就是网友加朋友关系，根本没有说像他想的那样。如果我出现这种情况，你能接受得了吗？晚上10点多，一个女孩子夸给我搂个微信要跟我视频，你能接受了？你还不吵架跟我吵翻天？别着急，来问问女生的感受，你对这个男人的这个评价是什么呀？他就是在生活上比较照顾我，生活上会照顾你，对，人品还比较可靠。啊，不好呢？不好就是太自私了。自私啊？对，这个怎么理解？我就是追求啥生活啊？嗯，就是两个人有自己的空间，幸福在一块儿。这有自己的空间，幸福的在一块儿，这空间您指的是什么呀？啊，就是不跟他的父母跟孩子在一起，然后我的个人生活你不能管得那么约束，不能约束我的交友，是这意思吗？对，他都影响我这个正常的异性朋友的接触。啊，真的，主持人他真的说的，结婚以后我俩要单独出去住，要把孩子推给奶奶来带，他奶奶一个老人年龄已经不小了，再去给他弄一个孩子是吧，他怎么能方便？不是，您说的都没问题啊，都没问题啊，但是孩子还从小，那您就跟他分开，找一个能够接受您这些条件的女士不就挺好的吗？我就是比较看重我俩之间这份感情吧，就是为这感情就做一下这个最后的这个那啥努力，是这意思吗？ 对， 对，努力啊。这结婚还有其他的条件吗？你们都谈了吗？经济上没啥条件，结婚以后住我那边也行。您还单独有房子啊？对啊。然后呢，别的呢？别的没啥要求。他有要求吗？他对我要求挺多的。你要求人什么呀？除了跟孩子在一起还有什么呀？对老人就是这一块，我们要就是说我，你有没有提过要跟他婚前财产公证啊？婚前这个财产公证现在已经是一个社会公认的，就是大家伙都能接受的一个现实吧，我觉得。我觉得他这种做法是让我接受不了。哦，你们俩今天为什么来这儿啊？就是交往时间这么长了，也不想说因为这些事儿说分就分了，年龄毕竟也是比较大了嘛。是觉得我又谈了一年，年龄又大了，怕嫁不出去吗？没有没有。那是为什么呢？就是对他还有一些感情吧。在这段关系当中，我没看到你们俩怎么相爱啊。相爱，我俩也有就是比较相爱的。不是你们相爱啥呀？任何都，你看啊，也有这个相爱的点。钱上你不放心，对吧？所以要婚前财产公证。我不是说不放心，就是说现在这个婚前财产公证我觉得也不是一个什么，那咱们说的是关键的事儿啊。从你内心里放心把钱给他管吗？不是不放心给他，别绕。不是主持人，不是我不放心把钱给他管，如果这个钱在我的手里，我可能会有更大的这个带来更大的效益，我可能进行一些投资。他只能就是理财呀，或简单的存起来。你放心把闺女儿给这么一个女人管吗？一个不喜欢孩子的女人管，这个放心，还行，做人的基本这个那啥。你不是说了吗？带去游乐场，他自己都不看吗？孩子自己玩吗？你说的吧？啊，所以你们俩为什么要在一起呢？你为什么要盯着他结婚，而且来这个地方要跟他谈这些呢？毕竟自己有过一段这个不幸的这个婚姻，就是我就是更加看重这些。我想不是，我跟你说他逻辑顺利的是什么？是这个女人不在意，这个女人就要跟你的女儿生活在一起，愿意接受你这一切。可能在情感上我们有些过不去的，这叫顺理成章啊。您这个我觉得我是没弄懂。得嘞，交给你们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又得对我女儿视如己出，而且我经济上还防着你，是吧？然后我们俩还得是一个幸福美满家庭。这幸福美满在哪儿啊？你是7岁的女儿，对吧？对。我们以一个7岁的女儿的视角来看一下这个问题，好不好？一个7岁的小女孩现在遇到了一个阿姨要进家里来，要嫁给你，这件事情她本来心里面已经很不舒服，很不愿意了。在这个时候，她又发现这位阿姨其实对她态度是生硬的，
就是一个七岁的女儿本身已经遭遇了父母的破碎的婚姻，原生家庭对她来说多多少少会有一些伤害，这个时候来的一个后妈或者说是父亲再婚的妻子要接受本身就很难，再加上这个人对她又是一种抗拒的，甚至于要把她送回她妈那边去的，甚至要让她在奶奶那边要跟她隔离开的一个人，你觉得她会不会受到更大的创伤？是，这件事情对于这样一个孩子来说是不可逆的，你要让她改变自己的态度，他说不定被你说服了可以和你的孩子生活在一起，但这两个人之间互相造成的伤害不是你能够抹平的，你站在一个七岁女孩的角度去看待这个问题，你现在不是在苛求某一个人，你苛求的是你的女儿，你以为我在爱我的女儿，所以我要为你找一个妈，合适的人才是合适的爱、我要考虑不合适的人感受，这个是要思考一下。所以我建议你们两位在今天能够做一个决断，因为真的你们在所有的层面上都是拧巴的，仔细的想一想，不要去将就。谢谢。好，谢谢陆琪老师。严老师，我们的节目叫爱情保卫战，我们保卫的是爱，是情感，但我丝毫没有觉得你们之间有什么爱和情，我认为你们两个人都只是在计算得失，可能是我太着急了，想尽早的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庭啊。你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庭是需要一个爱你的人和你一起去爱你的孩子，你找一个你也不爱他他也不爱你，只在算计我们俩在一起能不能让我自己得到更多的利益，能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吗？你如果找了一个你不爱他也不爱你的人组合在一起，对孩子的伤害远比你一个人带着孩子更大，所有的爱情和婚姻核心基础是相爱，没有爱做支撑，只是说我们彼此在某些条件上合适，撑不了太久。女士，你看着很年轻，比他年轻多了，虽然他比你小六岁，但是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到36岁都没有找到一个相爱的人结婚啊？你至少今天你站在这里，我认为你依然找不到答案，因为你不愿意为了爱多付出一丁点儿，多承受一丁点自己的委屈。我接受你说我不愿意当后妈，好，我们既然有这个要求，那你遇到这样一个有孩子男人你敬而远之，咱不开始感情，这是我的底线。可是你走进了他的生活，然后你又冷漠无情地说我不爱孩子，我不能照顾他，这是你爱他的表现吗？我没有觉得你爱他，你只在计算自己的得失。你可以选择我不去找一个带着孩子的男人，没人说你对错，但你不能和这个男人在一起一年了特别决断地说我不能接受你的孩子，这当中一点爱的成分都没有，只有自己爱自己的感受。我没有说你一定要去当他孩子的妈妈，但是你不能如此不带感情地去和一个人相处。我可以为了他接受这个孩子，但是说生活上不要跟我们生活到一起就可以了。对啊，你在自己固守的你认为的这样的方式中去推进爱情怎么能推得动呢？当然我的建议也是你们分开，因为核心的条件都谈不拢，但即便你们分开了你总是要嫁人的对吗？你要学会去爱一个人，是你真心的付出去爱，而不是去计算我究竟和这个人在一起能得到什么，你才真的能嫁出去自己，否则你36岁嫁不出去，你40岁也未见得嫁出去。学会用心去爱，就会收获一段爱情，就有可能进入一段婚姻。好，谢谢严老师。来，曲总。
我们俩不能有自己的孩子。这跟经济条件无关啊，因为如果你只要爱，你只要努力养两个孩子，虽然经济上会拮据一些，只要共同努力是不成问题的。我不是说不和他再要一个孩子。你自己明确说出来的。我说的是我把这个孩子照顾好的前提，我你们自己做主。好了，接下来的时间留给你们自己。是都没花吗？就是老师点评了以后，我觉得我还需要再考虑一下，也许我今天面前的这个人也不一定是我选的对的人。啊，我可以就是说，我可以就是放低我那一些标准，什么财产公正啊什么啥的，我都可以那个就是放弃，就是我唯一的一个要求就是他能对我女儿好，就是说还是那啥吧。请亮灯啊，别将就啊，都别将就好不好。来，我们看看在他们爱的记忆箱当中放着怎样的记忆，请开箱。男生放的是什么呀？拔罐器。我不是在工地上，就是这几年一直在工地上搞运输嘛，然后一天到晚就是很累，就是肌肉酸痛啊，就是腰也不好，然后去找他，我就跟他絮叨，就后来他就给我弄了这一个拔罐器，就是说我给你拔拔就是后背，然后揉揉肌肉，我觉得这是一个挺感动的这个一个那啥。你放的是什么呀？护手霜。因为之前就是我俩刚认识不久那会儿，然后他说就是我这手比较细，看着不像是干活的，然后他说以后假如说咱俩结婚了，你以后你啥也不用管，刷碗洗衣服都由我来做。但是现在我好像就是从被他宠那段时间好像快变身家庭保姆了。谢谢两位的分享啊，请回，谢谢你们。来，请关门吧。面子是情绪蒙蔽自我的罪魁祸首，你会发现很多关起门来可以解决的问题，一旦出现在公众场合，就使得彼此毫无退路。所以情侣之间一定要懂得在公众场合发生矛盾的时候学会冷静和闭嘴。一味的逞强虽然会赢得场面上的胜利，但也一定会为此而付出巨大的代价。请开门。